我是真的没想到，居然还有这么好吃的牛腩做法。腌制的配方我放在屏幕上喽。淀粉增加粘性和口感，关键要喷上一点油，把汁水牢牢地锁住。洋葱对半切开，切成洋葱丝。热油下锅爆香，炒到半透明，下入腌制好的牛腩，让牛腩变色和洋葱的香味充分的融合。主要的味道来源是泡菜，可以根据自己的口味增加或者减少。倒入适量的啤酒和清水。来做备喝的，先把石榴敲脱壳，压出汁水，看着是不是很解压？香水泥门打底，倒入冰块、石榴汁，最后是绿茶。牛腩也焖好啦，撒上点芝麻。看看这浓郁的汤汁，我恨不得现在马上就干3碗米饭，加个蛋黄拌饭，味道更好。记得要用5均蛋哦。浓郁咸香的汤汁裹着软烂的牛腩，再和热腾腾的米饭搅拌在一起，满满的一口下去，直接就在嘴里化开了。快做给你爱的人吃吧。